为什么冰霜奥拉夫是 S12 必点答案？这奥拉夫战斗欲望太强了，逢人就追着砍。谁说 S12 没刺客？这奥拉夫一过前排，直接跳后排脸上疯狂劈。冰霜的这个机制是，你击杀的前 X 棋子会变成你的冰霜战士，而对方棋子在转移攻击目标时，会优先去打这些冰霜假人，无形中给奥拉夫提供了生存空间。而且维鲁斯和肾组成的二研磨完美融入冰霜体系，他们打出来的碎片能给全队加攻速，也变相在加强奥拉夫。现在点赞收藏正式服。直接加500分，阵容组成非常好记，七张冰霜全上加维鲁斯肾，组成七冰霜两研磨两堡垒两枪手两猎手，直接给奥拉夫整一手冰火两重天。装备方面，奥拉夫战士装神器拿手套和死舞，肾什么肉都吃，神器拿泳霜辅助维鲁斯做青龙刀青羽，剩下九级的戴安娜等来了捡破烂。过渡方面，前期三冰霜星级很低，不如三次元两女巫挂个狼人过渡，冰霜牌留手里攒到两星，中期速八以后补出五冰霜以及两星奥拉夫，或者你低到你觉得能锁血就存钱上九，九级找一张戴安娜就毕业，有双转就九冰，上限是三星拉夫。